事。多多走丢了。多多、乐乐、佩奇、乔治、天天还有小丽在花园里玩踢球的游戏。我们大家一起来玩捉迷藏的游戏怎么样？好啊，我不想再玩踢球的游戏了。可是这个花园太小了，不好玩捉迷藏啊。那我们去旁边的森林里玩怎么样？好耶好耶，去森林。我也喜欢去森林里玩。说着，大家都往去森林的路走去。大家都来到了森林里，都很开心地商量着谁先藏。我们决定让乔治先藏，因为他最小。是的，乔治先藏，他最小。我要先藏，我要先藏。多多乖，乔治藏完你就藏，好不好？乔治高高兴兴地跑去藏了起来，让大家来找。乔治走到一堆木桩后面藏了起来。我藏好了。好嘞，那我们开始找乔治吧。大家都在四处寻找乔治。我找到了，找到了，乔治在木桩后面。好啦，现在轮到多多藏了。多多，你现在可以去藏起来了。好的好的，嘿嘿，我一定要藏一个你们都找不到我的地方。我肯定一下子就能找到你了，多多。是啊，多多，你的头比较大，所以一下子就找到了。多多赶紧去找了个地方藏了起来。大家都等着多多叫大家去找他，可是等了好久，都没有听到多多的声音。多多，你藏好了吗？我们要来找你咯。我想多多是故意不答应我们，好让我们很难找到他。是的，我觉得天天说的没错，所以我们赶紧的去找吧。大家都开始找了起来，可是找啊找啊，找了好久好久，都没有找到多多。你们找到多多了吗？没有，我也没有找到。没有，我也找了很久，都没有找到。多多会不会是出什么事情了？是啊，我们找了好久，都没有找到。我现在打电话给我们的神探阿奇。旺旺队家里就阿奇一个人在家里看电视。我是神探阿奇，请说。好的，我知道了。阿奇接到了天天的电话，多多不见了。阿奇来到了森林里。谢谢你，阿奇，这么及时的赶来。应该的，我们赶紧去找多多吧。阿奇说的对，我们赶紧去找多多吧，千万不能出什么事情。大家都开始找起了多多，找了好久都没有找到多多。结果阿奇在一块大石头后面找到了睡着的多多。
多多，你醒醒，多多，你醒醒。嘿嘿，我藏在这里，谁也找不到我，嘿嘿。多多，你醒醒，多多。阿奇哥哥，你怎么来了？所有人都在找你呢，你怎么在这里睡着了？还说梦话。我说梦话？嘿嘿，我做了一个梦而已。我找到多多了，大家来这边。大家都往阿奇那边走去。多多，你怎么可以睡着呢？我们都在到处找你。嘿嘿，多多哥哥真聪明，睡着了大家就找不到了，我也要睡，这样你们也找不到我了。乔治，多多他这样做是不对的，万一你们睡着了遇到坏人了，我们也没有找到你们怎么办？那不是很危险吗？是啊，所以多多以后不可以这样了，知道吗？知道了，我错了，不应该这样做，下次不会了。没事，知道错了，改正就好。嘿嘿嘿嘿嘿，谢谢姐姐。说着，大家又开心地玩耍起来。